喂，哦，闺女啊，哦，我跟老朋友出去玩去了，然后我们还一起拍节目，挺忙的。没问题，没问题，挺好的。我吃得饱，睡得香，一天忙得完。我一点都不闷，那么多朋友。啊，你放心吧。你妈妈没在啊，她出去跳舞去了。不在，不在。没事儿，挺好。没有事儿的，你放心吧。你呀，好好工作，不要担心我们俩。你忙啊，就挂了吧。老爸的谎言，你听得出来吗？